因为营业用的车子，现在目前我们正常这一台车正常在开大概10几万。2014年的阿提斯，对。然后你说你这部车是开营业用多元，对，营业用多元。你现在要换车还是怎样？就是想要换了。啊，有给其他车行估过了吗？有。大概人家都估多少？9万。9万了。对。觉得太少。对。因为我听你这个引擎盖还有声音啊。对。就是可能节气嘛，还要再整理一下。好，28万。哦，有雷达，有中央区恒温，没有 iKey， 但是有定速。其实原则上它给的价格是很不错的耶。很不错。对啊，因为营业用的车子，现在目前我们正常这一台车正常在开大概10几万。10几万。而且我等一下就是稍微防一下行情，因为里程数偏高，营业用的话我抓一下数字给你，我尽量能加我就加，不能加就真的是没办法。好 ，OK， OK， 好，谢谢你跑一趟。谢谢。